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台铁的介绍时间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的是台铁的城际列车自强号。在高铁通车以前，自强号是台湾重要的交通主力。虽然现在高铁通车，西部干线的自强号需求减少，但在没有高铁的东部，自强号仍是一个重要的角色。究竟台铁的城际列车为何叫做自强号呢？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EMU-100是台铁第一款电联车，于1978年到1979年由英国通用电气 GEC 生产电气零件，英国国铁工程约克厂进行组装，于1978年投入服务，取代柴联车 DR2700 光华号，象征台铁正式进入电联车时代。由于 EMU-100 的设备相当豪华，因此又被称作英国贵妇。但后来更先进的11型自强号引进，再加上 EMU-100 故障率逐渐提高， EMU-100 也从原本的英国贵妇改成了英国阿婆，并退出正班车，只能拿来当加班车使用。现在已经全面停驶，并保留其中几列展示。EMU-100 为何叫做自强号？在 EMU-100 引进以前，台铁的城际主力是莒光号。虽然 EMU-100 跟莒光号同等级，但是速度比莒光号优化很多。因此，台铁在1976年委托民意测验协会访问乘客，了解乘客对于新车的命名。结果，乘客对 EMU-100 的称呼包括了自强号、自由号、中正号、总统号、无敌号、支持号、神舟号等等等，非常多称号。最后经过投票后，以自强号的1115票最多，胜利号987票居次。自由号823票位居第三。台铁将投票结果送到台湾省政府之后，当时的省政府主席谢东闵希望该列车能装进自强，处变不惊，于是 EMU-100 就以自强号命名，与莒光号竞争。EMU-100 的车头原涂装为黄色，但后来因为头前溪桥事故的影响，改成了较显眼的橘色猫头鹰纹。色带为哑铃式涂装，有点像莒光号的色带。车头也采用贯通门的设计，可以依旅客流量弹性调整列车的编程。EMU-100 的编程为1组5节，最长可以到3组15节。车门为手动折叠门，车灯采用柴联车的配置方式，尾灯设在下方，照明灯设在头上。同时，集电弓只设在其中一端的车头上方，不像现在大多都设在中间车厢。集电弓原本为菱形胶壁式，但后来为了方便维修，而改成了英国 BW 制造的单壁式集电弓。EMU-100 的车内相当豪华，座位采用2+2配置的绒布座椅。原本座椅颜色有很多种颜色，但后来全部统一为蓝色。同时 ，EMU-100 在1991年设置了2+1配置的商务车，除了采用蓝紫色绒布和较宽的座椅设计之外，而且座椅下方还设有靠腿，扶手内也设有餐桌，几乎比现在的腾云座舱和观光号还高级，真不愧是英国贵妇。但很可惜的是，因为营运状况不佳，最终在1992年被撤掉了，改回一般的座椅。EMU-100 的机电系统为英国通用电气 GEC 制造，主控制装置为电阻器，牵引装置为直流直卷马达。声音听起来很低沉，类似 G1 电力机车。起步的时候是没有声音的，速度越快时，声音会逐渐明显，而且频率也会越高。同时，动力装置只设在第1和第5车厢，类似推拉式的分布方式。EMU-100采用的是折叠门，以手动的方式开关，
也是继承了莒光号早期的车门开关方式，但是在改成自动门前就退役了，成了台铁唯一没有使用过自动门的电联车。由于 EMU 100引进之后大受欢迎，导致自强号一票难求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而向南非引进 EMU 200。EMU 200是台铁第2款自强号电联车，于1986年由南非联邦铁路制造其中的24辆，剩下的9辆则由唐荣车辆完成组装，于1987年投入服务。后来依1000型自强号引进，为了改善设备老旧的问题，在2002年到2004年，由台湾车辆公司将剩下的30辆进行改装和更新，并改名为 EMU 1200，于2003年开始营运。后来随着 EMU 3000新自强号引进，再加上维修零件取得困难，于2022年退出正班车。EMU 200的车头跟 EMU 400区间车相似，驾驶窗下多装了2个照明灯，机电工同样为英国 BW 制造，并移到了中间车厢。色带也是哑铃式，车头也是猫头鹰纹。EMU 200的编程为1组3节，比 EMU 100的1组5节短，最多可以到4组12节。车侧显示器原本是抽卡式，不过为了节省时间，改成了卷帘式显示器。后来改装成 EMU 1200之后，车身的哑铃色带改成了红色底线，车头取消了贯通门，让驾驶室的视野更广。车灯也改成黑底直角梯形，车头的橘色猫头鹰纹也改成了橘色横条纹，因此就有了红斑马的称呼。车厢也从原本1组3节改成了固定编程1组9节，同时车门也从原本的手动折叠门改成自动门，并提高车门的高度。原本的卷帘式车侧显示器也改成了 LED 显示器。EMU 200的车内同样也是2+2配置的绿色和橘色绒布座椅，同时行李架上也新增了阅读灯。后来改装成 EMU 1200后，车内的座椅改成跟1000型自强号类似的外观，并取消了阅读灯，而且通道门上方也加装了 LED 到站资讯显示器。EMU 200的机电同样由英国通用电气 GEC 制造，主控制装置也是电阻器，但是搭配了当时较先进的设备斩坡器。牵引装置同样为直流马达，虽然最高时速跟 EMU 100同样为120公里，但是因为使用斩坡器的关系，因此拥有较强的加速能力。虽然斩坡器效率高，但维修上比较麻烦。为了方便检修，改为牵引力控制。加速声跟 EMU 100相同，也是低沉往上的声音。EMU 200的车门原本也是手动折叠门，在改装成 EMU 1200后改为自动门，同时也将车门的位置加高。但因为在无阶化工程即将退役，因此并未进行无阶化工程。车门驱动方式为气动式，开关门有气音，开门前和关门前都会先发出莒光号的长音，关门速度也跟莒光号相同。不过有时候会出现断成4声的现象。甚至还会变成急促的短音。由于 EMU 200对于 EMU 100的疏运有限，因此台铁向意大利增购 EMU 300电联车。EMU 300是台铁第一款意大利制造的列车，于1988年到1989年
由意大利米兰工业制造，于1989年投入服务。由于 EMU 300跟 EMU 100一样，也有豪华的内装，因此有了意大利美女的称呼。在 EMU 300引进后不久，米兰工业就倒闭了，也陷入缺料危机。直到后来找到零件替代方案后，才解决了缺料危机。如今因为 EMU 3000的引进，使该列车逐渐退出了营运。EMU 300的车头涂装和车身涂装跟 EMU 200相同，也是橘色猫头鹰纹和哑铃式色带，但驾驶窗下的车灯位置较低，头灯则使用凸出来和独立玻璃罩的设计，不像前2代列车都是共用玻璃罩。车门原本也是手动折叠门，但后来也改成了自动门，并提高了车门的高度。车底盘的转向架原本为米兰工业制造，但是1993年频频出轨，发现原来是转向架横杆出现了裂缝。因此，在1997年到1998年，全面改成德国安达运输制造的转向架。集电弓同样也采用英国 BW 制造的单臂型集电弓，外观跟 EMU 200几乎相同。EMU 300内部跟 EMU 200类似，也是采用2+2配置。动力车的座椅绒布为绿色，无动力则为橘色，但后来全面统一成深蓝色。座椅上方也设有阅读灯，原本通道处设有公共电话，但因为手机普及而拆除。EMU 300的机电系统为英国 Brush 自动制造，牵引装置为直流串机马达，主控制装置同样也是电阻器搭配斩坡器。由于马达在低速时牵引力较强，因此拥有较强的加速能力，甚至时速可达130公里。但后来因为机电系统故障，而将时速降为120公里。同时，斩坡器也因为维修麻烦而改为牵引力控制。加速声同样也是低沉往上的声音。EMU 300的车门原本为手动折叠门，后来改成滑塞式车门，不同于 EMU 1200的内藏式车门，而且比 EMU 1200窄一些。车门驱动方式同样为气动式，开关门皆有气音。因为跟柴联车是同一批的改装，因此警示音为柴联自强号轻微的3声哔哔声，同样也是警示音响完后动作。16马达系列自强号列车的介绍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各位期待下一集的交流系列自强号列车，请按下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有新片才会收到通知哦。我是 Air Road Travel， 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